接下来我们来进行圆的编程。根据上面介绍，圆的编程至少需要5个点。你们可以在工件上标记5个点。首先点击录制，调整焊枪至合适的位置，点击快速，设置一个安全点。在设置起始点之前，我们需要降低机器人运行速度。再将焊枪移动至圆的起始点位置，点击快速，移动至下一个取点处，点击终点，点击终点指令。这里设置机器人速度为9，指机器人速度为9毫米每秒。再移动下一个取点处，点击3D 圆弧。这里如果需要单独设置速度，则点击该指令设置速度；如不需要，则速度为上一指令同样速度，则速度为上一指令同样的速度。再移动至下一个点，点击终点，再移动至下一个取点处，点击3D 圆弧。此程序设置完成。我们将机器人移动至安全位置，点击快速。此程序设置完成。我们来看一下实际演示过程，选择自动模式。